你会为了一款键盘的颜值而改变自己的使用习惯吗？并且改变以后，你会再强迫自己改回去吗？我是桃子，大家都知道阿珍有一个非常好看粉色的键盘，但是这款键盘只有阿珍能用得好，因为那是独特的配列。而今天在阿珍的要求下，这种独特配列的键盘洛菲小黄鸭来啦。看看这厚重的包装，看看这优雅的黄色，看看这性感的小鸭鸭，顿时让我想起了鸭鸭这么可爱，怎么可以吃鸭鸭？你们看里面的东西可真是齐全呢、啊、这是一个超大可爱的小黄鸭鼠标垫，足足有那么大。这是一个小黄鸭的手托，真的是非常柔软呢、啊、你们说给肥肥磨爪子怎么样呢？剩下来的是一些配件，怎么样，颜值是不是很高呢？这个就是键盘的本体啦，看看这配色是不是非常的舒服呢？磨砂的质感，厚厚的脚垫，支持苹果、安卓和 Windows 系统。看看这个 USB 接口，你们就知道这款键盘发布已经有些年月了，但是为什么这个键盘还是这么火爆呢？因为颜值呀，因为好看呀。应该只有女孩子才会因为颜值喜欢上一款数码产品吧，什么樱桃轴、泰坦轴、光轴都是浮云，对于女孩子来说颜值才是王道嘛。尤其像我这样的从来不打游戏，每天只会弹弹琴、下下棋、写写书法、画画的女孩子了。打开开关可以看到灯光是白色的，非常好看，而且键盘是使用的青轴。那就来打打字吧。大家好，我是桃子。快看，我字都打错了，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想入坑洛菲但是迟迟还在犹豫的原因了。可是明明这款键盘看起来没问题啊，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我来好好对比一下。原来如此，因为洛菲的键盘为了能够在有限的布局下加入方向键，于是键盘整体的布局发生了细微的变化。由于那个时候 60% 的概念还没有普及，所以就产生了这样的配列啦。那么你会因为这款键盘的颜值放弃传统的使用习惯来适应这款键盘吗？快快献上你们的点赞和关注，这个洛菲小黄鸭机械键盘我就先带回家细细的研究个7-7、4-4、5天好啦。这个粉色的我也带回去研究研究好啦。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